1月1日讯，2014刚来临，吴京便公布与女友谢楠的婚讯，称两人已经登记结婚。他公开表示，一不小心遇见了你，一不小心爱上了你，一不小心娶到了你，我会一辈子小心的小心待你。随后谢楠转发吴京微博，这是我照的最好看的证件照，谢谢那么多爱我和爱他和我们的人，我们领证了。I know this is booty calls, save your bum, I'm dipping it.